he's a physician in the Department of Botanics in Tsinghua University. And actually, Dr. Xu graduated from the Jiao Tong University in year 2005. Then he had 5 years postdoc experience in CCMS, in our Condensed Matter Science Center. Okay, then he moved to Chenggong in year 2000. And now he's a professor, associate professor in the Department of Botanics. And I think his expertise in semiconductor physics, especially using the microphotoluminescence, micro-Raman technique to characterize, or like today's talk about the generation of coherent light in the zinc oxide, micro cavities. Okay, he is right now he have a lab called Narrow Photonic Characterization Laboratory in Chenggong University. Okay, so let's welcome Dr. Xu. Thank you for introduction. And because I didn't know I need to speak in English, so maybe I can translate to Chinese, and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 you can talk in English, and I will reply my English. Okay. So, 大家好，我是来自成功大学，然后在这边五年，所以我的这个老师是林立琼老师，对，所以很高兴能够回到这栋 building， 对吧？这个有很多美好的回忆。Okay. 那今天我要跟大家讲的是。 我们用一种这个 microcavity 氧化锌，就是一个宽能系的这个半导体，然后呢，我们利用它呢，然后产生这个，你也可以说它产生镭射，但这种镭射它不是这个 conventional 的镭射，所以它说叫做 coherent light。OK， 好，那首先感谢我的一些这个学生，那我学生都是硕班的学生，OK， 还有一些这个专题生，那我也跟一些这个。不同的这个学校的老师合作，还有跟Linköping University， 对吧？那我们有这个长时间的合作，然后我们有一起出了这个几篇这个论文。OK，然后要感谢这个教育部还有这个科技部。好，所以我刚刚张老师有介绍的实验室，最主要是做一些这个纳米光学的一些检测实验室。OK， 所以呢，我们的目标是想要发展一些这个。 纳米的这个显微的技术，然后我们去研究这个纳米或微米的这种半导体，或甚至是金属或半导体的这种 hybrid structure，OK。 好，所以呢，我们希望说，我们可以研究这个单个这个 particle 或者单个物质的，比如说 nano rod 或是这个 quantum dot 这种发光的光谱，对它做研究。那我们也会对它做我们刚说的 hybrid nano structure，OK，、okay, 就是。 combine 一些金属啊 ，plasmonic 啊，或者一些其他的一些这种效果，我们希望呢做成元件哦。我们的目标是做的这个 device 哦，那做这个 laser diode 或者是 LED， 甚至做这个 photovoltaic 的这种 device。OK， 好，所以这大概是我这个实验室的这个主轴。好，那除了这些 nano structure 或是一些这种 microstructure 之外，我也研究一些 thin film。 那我们也是对它做一些这个光谱的一些研究。那我们希望说它，我们知道说这个一些薄膜或者一些 nano structure 它里面到底它这个机制，它到底是怎么样的 transport， 怎么样的 recombination 哦。所以这是我们这个实验，这个我建议的实验室想要发展的这个核心技术，然后这个研究的目标。OK， 好，那这今天我的这个 outline， 我第一个我先介绍一下，知道为什么这个做这个 microcavity。 也许你有听过，但也许没听过。 OK， 那我们来研究这个 zinc oxide。接下来呢，我们有几种这种几个这个我们这一两年来比较这个着重的一些这个研究的这个课题，那跟大家介绍一下。第一个是我们也对它这个 zinc oxide 这种 microstructure， 我们去做一些这种镭射实验。镭射实验，那这是光激发光光谱的实验。 OK， 那它产生 random lasing。 然后另外呢，接下来我跟大家介绍一种叫 Whisper Gary Mode 的这种 microcavity， 在这里面呢，它会有很强的这个反射率，所以呢，它里面的它的 Q 呢是非常大哦，所以它的这个 lacing ratio 呢是这个远小于这个我们说的这个 random lacing 哦，或者是我们 typical 的这种 Fabry Broad 的这种 cavity。OK， 那接下来我们要利用这种很好的一个这种 high Q 的这种 Q
cavity mode， 我们希望能够达到我们称为叫做 polyphone 的这种 condensate 的现象。 OK， 我们知道在这个基质，它会在这个如果你有一个共振腔，它会形成一个很好的一个我们说叫做 polyphone 极化子。那这个待会跟大家这个详细的介绍，最后我们也试图把它做成那个元件。 OK， 那最后是我的 conclusion。 好，所以这 Michael Cathy 这是大概在这个2003年的时候，有一个这个 group 他写了一篇 review paper 这是不同种的这种 Michael Cathy。 OK， 那你有这种 David Pro 型的 OK， 然后它是一个这个 Michael Pillar， Michael Pillar OK， 然后它的光会在这个上下这边共振，然后你在这边可以放一些这个 gain media OK， 那你一面光从这里出来 OK， 那另外一种呢，你可以做这种 Whisper Gary Whisper Gary 其实呢，待会跟他讲，它是一个像是个圆盘状，然后呢你在这里面会产生全反射。 所以说它这个全反射，它光在里面 combine 就非常好，Q 非常大 ，OK， 所以它呢这个 lens ratio 可以变得比较低，比较低 ，OK， 所以它 Q 呢，它做得很好 ，Q 像这个 top down 方法成长出来，那 Q 可以到上万 ，OK， 好，另外一种呢，这个 micro cavity 呢是这个 protein crystal， OK， 那这是用 top down 方法去这个 edge， 你可以刻出它的这个周期性结构，然后你可以在中间做一点缺陷 ，OK， 然后它呢它可以这个 emit light， OK， 好，所以这是。 不同种的这种 micro cavity， 跟我 micro cavity，OK，、okay。 好，所以这个可能大家不一定是这个做这个光学，所以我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叫 Gary Moore， 那这是这个 Ready， Ready Scattering 这个 Ready， 这个英国这个瑞爵士他提出来的，他就在这个圣保罗大教堂里面， 那这个是这个应该是32公尺的大教堂，你在那个教堂的这个一边呢讲话，轻声的讲话，你在另外一边可以听到非常清楚的声音。 非常清楚的声音 ，OK， 所以呢，他 Ready 呢，他之前是研究的声波，用声波的这种驻波方法，去解释这个现象 ，OK， 那它叫声波在里面产生全反射，所以说你在它对边也可以听到非常清楚的现象。那在北京天坛，它也有一个这样很大的一个这个圆周的一个这个 wall，OK， 所以你在这边轻声的讲话，在对面听到非常清楚 ，OK， 所以是声波 的这个Whisper Gary Moore，OK， 那光波也是一样。 光波，如果你的光呢能够在里面产生全反射，那你呢也可以把你的光呢 confine 在你很小的这个范围里面，OK。 好，那另外一种我们要介绍的是叫 random laser， random laser， 那 random laser 这个是一般的我们的这个 conventional laser， 就是一个，简单说就两个这个一对共振，一对 mirror， 然后呢里面有这个 gain medium， 你光呢会在里面这个，如果你有 pump 进来的话，你有这个 gain 的话。 你的光会在里面来回放大，然后呢，你的 gain 大 loss 的时候就会出光。那 random laser 它没有很好的一个这种 cavity，OK， 那它但是呢，它要的就是它要这个 scattering， 要散射，OK， 然后呢，它有 gain medium 在里面，gain medium 在里面，OK， 所以你只要有这个 scatter， 还有这个 gain medium， 然后呢，你带适当条件做 pumping 的话，你就会发现说，它可以形成一个这个 cross loop， 然后呢，它可以这个产生 coherent line。 所以这个好处呢，就是它呢不需要这个 external 的 mirror 不需要你的这个一般我们的半导体的话，就是利用我们的什么这个半导体的它的这个折射率和的空气差，它不需要，它直接靠的是 scatter， 所以好处呢，它是什么？它的光是四面八方的 ，OK， 跟传统镭射不一样。但是缺点呢，就是因为它是靠 scatter， 所以 它会比较耗能，因为它要有一个 lucky， 有一个 lucky 的这种 photon， 它才可以形成 cross loop， 所以它呢，它实际上面它的 latency ratio 是比一般的传统 laser 还要再高一个 order 或者两个 order of magnitude， 所以它是比较不 efficient， 所以呢，科学家就想出很多种方法，怎么样去让这种 laser 呢，再更这个有效率一点，产生那个 laser 有效率一点，OK， 所以呢，第一个研究呢，我们。 我们是研究这个氧化锌，我们为什么选择氧化锌的材料呢？氧化锌材料其实是发展了也大概十几年、20年了。OK， 它呢，它是有很好的一个这个我们说叫做 Aston，Free Aston， 就是电磁电动，它受到库仑作用力的这个束缚住。那它呢，它的 Aston binding energy 60个 MeV， 60个 MeV，那60个 MeV 是比室温还要来的这个高。OK， 所以呢，它的这个 Free Aston 可以 stable at the room temperature。 所以呢，它的发光呢，通常都是这个 acetonic 这种 emission， 然后呢，它是这个 wide bandgap 材料 ，OK， 3.37 eV， OK， 所以它如果会发光的话，大概是发的是这个370到390 nanometer wavelength。
OK， 那这跟其他这个比较常见的这些材料相比较，它就有这个非常好的这个性质。OK， 然后另外呢，我们说在金刚上它是一个五彩 structure， 五彩 structure。OK， 那就像这样子。 OK， 如果呢你长的这个晶体呢，是这个尺寸适合，然后呢你长电材料对的话，这个condition 对的话，你可以长出很漂亮的六角形状的这种氧化型。好，那为什么会研究这个氧化性呢？其实呢，第一个，当然是因为这个设备的关系，说老实话，就是这个设备必须要做一个选择，就在这个建立实验室的时候，所以我必须要想说，我是要建立一个量测实验室，或者要建立一个展件实验室。那后来我觉得，我先建立量测，把量测这种凸耳线把它build起来之后，然后再慢慢发展。 所以那时候就选择这个氧化性这个比较容易成长的材料，其实它非常容易成长。我相信这个在座各位一定会长氧化性。好，所以它呢，如果你长好的话，它会很漂亮，它会有这个六角，就像你的铅笔一样，它这个零零角角非常漂亮，待会我会跟大家说明一下。OK， 好，那 UV laser 有什么应用呢？那现在用最多的就是什么？我们的这个 blue disk， 蓝光 laser。 它不是用氧化锌，它是用另外的材料，叫做 gallium nitride，indium gallium nitride， 它发光，这调到是405nanometer。那另外呢，还有一个很大的这个市场是做这个 UV 的 curing， 就做这个照光之后，它有这个固化，所以这个 UV 的这个功也是非常重要的，或者是你可以做一些这个 biosensor， 那甚至做你做这个光学脱钛会利用这个镭射，那 UV laser 另外还有一个应用，现在这个也是量产的。 这是在 IBM 的这个车子跑车上面，它的车头灯，它车头远光灯，它就是使用这个 laser， 因为我们知道 laser 它指向性非常好，所以一般来说的话，我们 LED 灯或是用我们的这个普通的这种 lamp 的话，大概照300公尺， okay， 你用 laser 的话可以照600公尺，甚至更远， okay， 那这当然对台湾来说没什么用，因为台湾这个车距可能没这么远，但你对这个大城市或者是这个地广人稀的这个国家的话，那它就非常有用，所以这已经是 commercialized 的产品了，所以它已经在卖，它一台车要价差一下快1000万吧，快1000万，这个不是普通人买得起的，但是你如果这个搭配这种 high tech 的东西的话，你这个身价你的车价就会提高很多。好，所以。 我刚介绍是一些这个 UV laser 的一些 application， 那当然我做的这个 laser 不是 high power 的 laser， 我做的是这个非常power 其实不是非常强，但是我这个尺寸非常非常小，那你以后呢，你可能要做一些微型的一些这种光源的话，你就需要这种 laser。OK， 那第一个我们介绍，我们说 random lacing， random lacing，那我们刚说 random lacing 最大问题就是它的 lacing ratio， 它是比这个一般的这种 laser 还来得高，那我们想说，我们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这个降低我们的这个 lacing ratio？ 好，那这个 random laser 它的应用呢？这是三年前的这个 Nature Photonics，OK， 他说这个 random laser， 这是 random laser， 他们 demonstrate 说 random laser 它呢，因为它的这个 spatial coherence 不好，它有 coherence， 它是 coherence line， 但是因为它呢每一个 loop 它就是一个 cavity， 所以说它出来的光呢，它的 spatial coherence 并不是非常好，那它并不非常好。 反而是它的优点，因为呢，你如果在做照明的时候，做 illumination 的时候，你不希望有这种 coherent light， 因为 coherent light 呢，你照下去之后，你发现就都你如果光程差，有一些这个 particle 在前面的话，就一圈一圈，如果大家有做过这个光学实验的话，就发现这个叫做这个 stackle，所以这是在做这个 illumination 或者做这个显微镜实验的话，大家不希望的。那刚好呢 ，random laser 它有这个 laser 的好处。 然后它又有这种 spatial coherence 不好的、比较差的这种特性，所以呢，它在照明起来呢就表现的就非常好，如果你是普通的镭射照起来的话，它就一点一点，random laser 它就非常漂亮，它强度也够强。所以这是它的一个这个应用在这个影像照明上面。好，所以这里呢，我们第一个做的方法是用这个我们说叫做 solution 法，非常简单的方法，就是 solution。 然后你这个配好容易之后，你的这个 precursor 你可以用这个醋酸锌，或者只要有锌的这个材料，然后你适当合成的话，你可以合成出来这种一颗一颗漂亮的这种 microsphere 哦，小 micro，
达米腾可以借由你的这个化学的这个 concept， 你的这个哎浓度的控制哦。那这有秀的是大概是这个560nanometer， 达米腾哦。那其实呢，在这一颗里面呢，它是很多小颗小颗的 nano crystal， 像什么滚雪球或是像做汤圆一样那个，哎，冬至快到对吧？做汤圆一样，它就是从小颗这个汤圆慢慢的滚，慢慢的滚，它可以滚成一颗大的这个汤圆，大的这个雪球。所以你这个整个550A nanometer 整个是一个 single crystal？ 哎 ，no， 它是一个很小很小颗的那个 nano crystal 去滚起来的，对，所以它是一个 first crystal。好，所以我们也对对它的这个光谱做一些研究，哦，做一些研究。OK， 那这是在我们做这个低温的这个 photoluminescence。OK， 你可以发现说，哎，它的这个光谱有一根这个在低温下面有一根。在大概在 3.37 electron volt， 它也跟这个比较强的那个 peak， OK。那随着温度变高，它的强度还是变低，哦，然后它也变 broad。但是呢，它的 feature 跟普通我们看到的，我们称这个，我们刚说它的放光大概都是这个 asynchronic 的 emission。那 asynchronic emission 在低温下面应该是非常的 narrow 的，非常 narrow， 可能都是几个 electron volt。但我们这里看到，其实它还蛮宽的，蛮宽的 ，OK。然后呢，我们也对它做这个 time result。的这种 photoluminescence， 这是我们和这个瑞典林雪平大学，我是在暑假的时候去访问的时候，这个一起合作的。OK， 那我们做这个 photoluminescence 发现说，它有两个这个 decay time， 非常明显的两个 decay time。OK， 那我们对它做这个，这个 temperature dependent 的这种 decay time 的这种 fit 的话，我们发现说，它有两个不同的这种趋势。啊，第一个趋势呢，它在比较短的 decay time， 它基本上它是一个这个 mole， 大概是一个这个单调的一个递减。啊，另外一个这个 tau two 呢，比较长，这个它在150K 的时候，它会转成这个 decay time 比较长。OK， 那我们这个归咎这个呢，是来自于什么？来自于我们的这个 bond acetone 到 free acetone 的这个 recombination 这个现象。那这个呢，主要是来自于什么？来自于 surface 的光线 ，surface 光线。OK， 好，那之后呢，我们就针对这一个对吧、啊？这个 surface， 因为 surface 其实呢，对我们的这个 recombination 它是一个这个不好的一个东西哦。那我们会对它做更详尽的研究。OK， 好，所以接下来呢，我们想说，那我们有这个还看起来不错的这个汤圆哈，看起来不错的这个 submicron 的这个 structure。OK， 好，那我们试着说，既然表面是一个非常这个 important 的这个 factor。OK， 那我们要怎么样去这个 play？with 这个 surface， OK， 那化学人会说那我可以去接一些这种用化学键去把它这个表面给 passmat， 然后它的这个表面的这个 recombination 呢就会不见 ，OK， 那我这里是使用比较简单的方法，就使用这个 thermal annealing 的方法，thermal annealing 的方法，然后呢我们试着去改变它的这个表面，然后我们去用不同的 technique 去看一下，它是不是有不同的变化 ，OK， 啊，但它随着这个 annealing 的温度越高之后，你会发现这汤圆呢它跟煮酒一样会附在一起，会附在，因为呢，它基本上它是一个像是一个的 porous 的 structure， 所以你高温的话，它就会体积会慢慢的这个就慢慢的里面做空的地方就慢慢的这个变小，所以呢，它形状会慢慢的变化，形状慢慢变化，但基本上它呢，它你能看到它表面呢，它会慢慢的看起来比较这个 smooth 一些 ，smooth 一点，好。那我们对它做这个 room temperature 的这个 photoluminescence， OK， 看到说，在这个室温的时候，在这个还没 anneal 的时候， OK， 它有一个这个 3.29 的这个 electron， 它的发光它是这个 free electron 的 recombination， OK， 但是呢，在你这个温度anneal 温度提高之后，你发现说，它在这个进能带发光呢，它变强了，然后呢，它什么？它在这边本来在这个700度的时候，它这个缺陷发光呢变比较大，然后慢慢的这个变弱，慢慢变弱 ，OK。那右边是它的这个对它的这个什么强度哦，它这个 UV 的这个强度和 visible 强度去做图 ，OK。它水等的，因为温度呢，它这个 U 的比例呢 ，sorry， 的比例就会慢慢的从慢慢变高 ，UV 变强，有点大。半宽呢变窄 ，OK。这些都是跟你说，在高温下面高温的 anneal 呢，它什么它的这个光性变好了，光性变好了。那看到说它在这个 3.29 就是它这个室温下面 3.29， 但它 anneal 之后呢，它变到大概 3.2423 那是因为在还没 anneal 的时候，它其实是很小的 nano crystal， 所以你 anneal 之后呢，你的这个小 nano crystal 它会 aggregate 变成大颗，所以说它光成 confine 的效应就没有了，所以它就变得这个更红一点点，红微一点点。你这个是在 tube furnace anneal 还是
哎，我在 Tube Fondness。那你 Tube Fondness 是不是应该可以升更高温度呢？In principle 是可以，对吧？就是说应该1500、1400应该是没问题。我的炉子只能到1000。对，更高也是可以，对吧？林老师有一个可以升到1500的，所以 in principle 它是可以在什么样的气底下？我这里是在这个阿港，在阿港，对。Okay, 所以你不怕它那个氧跑掉的？看起来是还好，对吧？没有非常严重。我没有试过氧的，但是效果是这么好。那有没有想试过要用 RTP 什么的？RTP 应该也是。可以，对吧？应该是可以。那我们这之后会再想想看，会做一些 RPD 的研究，对吧？毕竟你的温，就是你的时间也是一个影响的 factor， 所以如果用 RTP 的话，可能会比较合成。S grow 应该还没有 quantum final 小。算是不是很大？还蛮大，但是它是一颗里面有很多小小颗的这个 nano crystal 组成。我们有做 TEM， 它大概一颗大概是5 nanometer、6 nanometer 这么小。所以它是一颗一小颗一小颗五六纳米组成的。是，经常晒 band gap 不是3.4、3.37，觉得都还比都 band gap。是，对吧？所以这个 confinement。它有 weak confinement， 对吧？用 weak confinement 的它的 model 它是可以算。好，那当然这个尺寸的话，如果要更小，我们可以调，我们要甚至做到有3.42 EV， 3.42 EV 在 amp temperature。OK， 所以这里我们就试试看用这个 optical pump 的方法，然后我们用这个脉冲雷射，去打。那我们看到说，在这个你的这个 pump 的这个 density 比较低的时候，它就是一包，对吧？地方很大一包 ，pro， 它大概跟你的这个用 CW 的这个 laser 去 pump 是差不多。在某一个这个值之后，你会发现说有很多这种小小的这种 peak 就起来了，一个起来了 ，OK。好，所以呢，我们就对它做这个强度的这个计算，做我们发现，它这个呢，这个是1000度 C 分裂的 sample， 它是这个 range 是在0.4 megawatt per centimeter square。那温度越高，它的 latency ratio 是越低的。温度越低，它的 latency 越高。As strong， 它不会 less。As strong， 它不会 less。好，所以我们刚说，对吧？它是不是有这种 coherent 的特性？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这个很简单的实验，大学物理的实验，那个双狭缝这个干涉实验 ，OK， 杨氏干涉实验 ，OK， 所以在那near ratio的时候呢，它你可以看出它有一些这种 feature，OK， 我们可以算出来，我们用它这个强度，我们可以拟合出来它的这个 degree of coherence 大概是0.2左右。那当 approach ratio 之后呢，它的 degree of coherence 就会升高，证明说它有这个 special coherence， 但是呢，没有非常好。如果你是一个 perfect 的这个 coherence line 的话，它可能到达0.91左右，那这是0.33 ，OK， 那证明它是一个 coherence line， 它这个 partially coherence line。好，所以我们这里呢就做一个这个比较，做一个比较 ，OK， 就是说，跟其他的这个文献来比较，我们看一下我们的 latency ratio 的这个状况是怎么样 ，OK。那在这个比较早十年前的它这个做出来大概是这个几百个 megawatt，那我们基本上跟这种方法类似的，那我们的这个雷神水秀是0.4。那其他有用这种 furnace 成长的这个 narrow rod 或者 narrow wire field， 它的值大概是这样子。好，那这些都是用这个真空技术成长的，所以它的这个品质会比较好。那我们这个是用烧杯的，烧杯可以长到这样，我们觉得还不错了，就是这个便宜又大碗。可以这么说，便宜又大 ，OK。那其他有人用这种 hybrid structure， 它还可以达到大概这个雷神水秀也跟我们的这个类似。Okay, 所以我们认为说，我们发展出来这种 technique， 然后我们也去对它的这个光谱做研究呢，那我们觉得，我们这个材料它的这个品质还不错，品质还不错 ，OK。徐老师，那个你们的 ground threshold 已经够好了，那我现在是注意到说你有 quote 那个2011 APO 那一篇，是他们一个 nano powder 一个是不是一个 cohesion structure 吗？这个它不是，它就是都是 powder mix 在一起，只是 mix powder。对，那为什么它的 threshold 可以有这么低？第一个是它的这个 powder 它也是用这种真空的方法成长出来的 powder， 然后另外呢，它的 L203 有提供一些这种
Dan 的一些关系 detail 我是、没有仔细 去看，对吧？但是 他有一些这个 band gap 的问题，然后他觉得这样子达到效果 会比较好，然后那这个细节的话我可能回去 再查一下，对吧？谢谢林老师建议。好，所以呢，那我们就要研究端，我们知道说，哎，这个高温下面哦，那个高温下面它有好的表现，那我们就做一下这个低温的 PL， 我们看一下到底它这个里面到底发生什么情形，在里面操作情形。那这是低温的这个 10K 的这个 PL 的这个线，那我已经用几个不同的这个先去把这个 deconvolute， OK， 那最强的这一根哦 ，the strongest 那个 emission is from 这个 Donovan Aston 哦，束缚机制。那另外呢，在这个 3.376 这附近呢，这个是这个 free s p o n 的这个 emission， OK。那在它中间呢，还有一个 shoulder 这边它是这个我们称为叫做 surface trap s p o n 哦 ，surface trap s p o n OK。好，那我们就把这一根和这一根它的 ratio 拿来做这个比较，哦、拿来做比较 ，OK。你会发现说，哎，随着温度你的 temperature 温度越高呢，怎么样？它的这个比例呢越低，代表说它这个 surface trap s p o n 呢，它是这个越来越少，随着温度越高。好、哦，所以我们就说，哎，当你呢使用这个高温的实验的时候，你的 surface trap 就会跟着变小，哦 ，surface trap 变小。那我们就知道说，到底它 surface trap 从哪里来、哦，到底是哪些在这个作怪 ，OK。所以呢，我们看一下哦，它这个是我把这个 lens ratio 和我们的这个 intensity color ratio 来说比，看它的这个 trend 是非常的这个相似的，哦，非常相似的 ，OK。好、哦，所以证明说它们两个有一定的这个 correlation。好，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这个 surface 的这种这个实验哈，做这个 X-ray photo emission spectroscopy， OK， 那它对表面是非常的 sensitive， 大概是那个10 nanometer 左右。那我们发现说，我们抓这个氧的这个 1S 的这个白底，我们看说，哎，它这个氧它其实变得非常这个 peak 变得非常 broad， OK， 如果你是一个这个 perfect 的这种 zinc oxide 的话，它应该只有这个我们说的 O1 这个 O1 这个。所以那其他的这个方点，那我们随着温度，我们把这三根哈，这三根是不同的这个成因哈，在这里 ，OK， 那这个是这个 pure 的氧化性它会有，那这个是如果你的这个表面有这 OH 键的话 ，OK， 那它帮你堆在那边，它就 shift，OK，、OK、好，所以随着温度越高的话，哦，随着温度越高的话，你发现说，哎，它这个我们的这个纯的氧化性它这个趋势就越来越大 ，OK。OH 越来越小 ，OH 越来越小。啊，另外一个这个呢，它大概是在这个 10% 左右。OK， 好，所以我们就知道说，哎，氧这个表面呢，哦，这个很重要的这个因素，而且表面它都是这个 OH 的这个间接在 dominate。哦，所以如果你今天能够把 OH remove 的话，你还可以得到很好的这个光学特性，也就是说你的这个类型水秀也会跟着这个变好。你在做 XPS， 你有没有 change angle？欸，我这个没有 change angle， 因为叫 change angle 你会要知道它的这个模仿，嗯哼，你要知道 ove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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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istribution 的话，嗯哼，刚刚是一个 normal distance 的话，可能会比较困难。好 ，OK， 嗯哼，好，那我们会想看这个 change angle 去 verify 它。谢谢。好，所以刚说的是我们。怎么样去这个增加我们就减少我们的这个 lens ratio， OK， 那这里呢是我们这个最近刚做的这个初步的实验，哦，我们就利用这个 gold 哦这个 prismatic effect， 我们也哦试着想要去再进一步的这个降低我们的这个 lens ratio， OK， 好，那这个是 without gold 这是 CLPL， OK， 那这个随着这个 gold 我们的 deposition， 我们是用这个简单的这种 DC sputter 去 coat 我们的这个 gold 的 nano particle， 哦，当你呢这个 gold 它30秒的时候，哦，度30秒的时候，它这个 intense 非常多，在 UV 这一段 ，OK， 那这样被这个 suppress 掉 ，OK， 那它的类型水秀呢一样，对吧？就是跟这趋势是一样 ，OK， 它在30秒的时候，它可以再进一步降低，哦，再降低到大概0.15 megawatt per centimeter square。那这进一步的研究方法，这个简单的物理什么意思？就是说，你这个，当然你现在我不晓得你的厚度怎么样。嗯嗯。这个厚度的话，我们有量过，大概是5个纳米左右，但是它的这个 size 的确。